特别适合种这种花，第二年就能爬成这个样子，爬成一堵花墙。这个是金银花，它是红色的，经酒红，主要是赏花用的，但是也是可以泡茶喝的。因为它生长的特别强劲，而且开花量特别大，它是边爬藤边开花的，所以如果是盆栽，你要不断的给它修剪打理，才能 hold 得住它的生长。可以修剪成盆景的样子，也特别漂亮。因为它特别的耐寒，能耐零下20-30度的低温。对于普通的金银花来说，它的香气不是那么浓郁，它生长的是特别泼辣的。这种金银花它非常的喜欢光照，但是也特别的耐半阴。夏天的话不要给它暴晒就可以了，因为它长势特别强劲，所以平时的施肥浇水千万不要给它缺了。在地栽的时候可以给它加上羊粪当做底肥，然后每个月浇水的时候也要给它兑点花多多或者兑点其他的肥料。如果北方有小院，想养一棵特别爱开花特别爱爬藤的植物，可以试一下。